今年2月28号，西班牙仲裁员 Stampa 在没有我国代表出席的情况之下，就裁决大马政府必须要赔偿苏禄苏丹后代129亿2000万美元，也就是马币大约625亿9000万令吉。那这项判决引起了国内一片哗然。为什么大马需要付这么一大笔钱给苏禄苏丹后裔呢？那这一切就要从144年前说起。1878年，当时苏禄王国的苏丹贾迈阿兰签订了一份协议，把当时候还被称为是北婆罗洲的沙巴割让给了英国的 Dent and Overbeck 公司。而这家英国公司必须要每年向苏禄苏丹支付1000美元的割让金。不过到了1963年，沙巴、沙拉越和马来亚半岛共组马来西亚之后，大马政府接手了这一份协议，每年就必须要通过菲律宾政府支付5300令吉给苏禄苏丹的后裔。那直到2013年，苏禄武装分子入侵沙巴拿督和仙本那，那大马政府就以武力驱赶这些入侵者。也因为这起拿督事件，大马政府决定停止向苏禄苏丹的后裔支付割让金，结果呢，就引起了对方不满。之后，苏禄苏丹后裔在2019年入禀西班牙法庭，指控大马政府违反了1878年的协议，要求仲裁。而经过3年的审讯之后，西班牙仲裁员今年终于裁决，大马政府必须要赔偿苏禄苏丹后代。那大马总检察署在事后也发文告表示，我国是不承认这一项结果的，并且认为这一次的裁决侵犯了大马的主权豁免权。来到今天，这个争议在国会被挑起，外交部长塞夫丁阿杜拉也做出了回应，他还强调沙巴在大马的地位不受影响。外交部长塞夫丁阿杜拉今天在国会下议院透露，截至2013年，政府的确支付过苏禄苏丹后裔一笔款项，但不方便透露原因，因为我国正在申请撤销有关赔偿，那公布相关细节将会对申请工作不利。不过塞夫丁重申，大马由始至终都不会承认苏禄苏丹后裔对大马提出的巨额赔偿。Ingin ditegaskan juga bahwa kerajaan Malaysia tidak berdiam diri, tetapi sebaliknya kerajaan telah mengambil langkah-langkah perlu untuk menghentikan prosiding tuntutan tersebut. 塞夫丁也强调，国际和联合国早已承认沙巴是大马国土的一部分，那这项裁决并不会影响沙巴的地位，同时我国也会一如既往地捍卫国家主权。